찌꺼기가 여기서 이제 어떤 역할을 하는지 여러분들이 좀 보시고 이 BRT의 그 변인들도 한번 유심히 보시면 좋겠습니다. 네, 발표 시작해 주세요. 네. 하층입니다. 제가 네. 드시고 가시는 거 맞으시죠? 네, 맞아요. 고래야 적어도 바다는 네가 갇혔으면 좋겠어. 고래야 헤엄하던 대로 계속해 봄했으면 좋겠어.果然不会错的就是洋葱和牛肉，都没了，清空了，家里什么都没有了。 영통은 이동하고 여권 번호가 나는 한번도 소개해我看两个饼，喜欢，喜欢吗？想着吧。叉子拿红色的，从后面拿，这是中国人的生存哲学。这是什么生存哲学？你能找个漂亮点的小熊。啊，这么不一样吗？哦，是都一样的。这小熊也太丑了吧，像哥斯拉。是你这么说，不想买了。面远般的罗一舟。又被背生背死，哎，是我。 키위. 청포도 하나랑 딸기 하나랑. 哎，不过现在当地还是好吃的季节嘛。 이거 어떻게 결정할까? 그래, 没问题吧。就 pineapple 吧。
的。耶，录到了。안녕하세요. 이거 맛있다. 내가 그래. 컵도구나. 찍었어. 买菜。这池子里画的是猪蹄儿，我一会儿准备拿空气炸锅给它烤一下。萝卜就都放上了。可以。太刁钻了。你这锅背景就太刁钻了，你知道不？不好意思，2个月没拿刀了，见2天都怕刀了。料，毕竟人家这个。哪个姐？就是你学姐。这些够吧？够。这是在我的 vlog 里头出现的有史以来用油量最多的一次。我用的比你量大。你看我这个油，是我去年来的时候铲子呢？我用的量，我用油量大。我来的时候买的，它现在还剩这么多。确实是好吃。这个不好吃，我先炒这个。哎，你是喜欢吃脆萝卜还是喜欢吃软萝卜？软的。我喜欢吃软的，所以我就先下萝卜。都到咖喱里了，它还能脆呀？就是，如果你要想吃硬萝卜的话，就最后下萝卜。所以怎么样？感觉还不错。妈呀！哦，不过因为我们还有别的菜。老流氓，老流氓，这个卡恰，来溜个牛。我居然会，听见了吗？没有了。我也会，看着啊。我5岁吧，我5岁的时候是这么干的。看见谁呢？你。得加点得。哇哦！我今天早上起来6点不是起来了吗？我不吃了早饭吗？吃完早饭就开始给鸡肉去皮。干得好，漂亮！因为咱俩都不吃皮。对，给你展示我的冰柜。我天，空的这么快，不像你家。这个鸡肉还好，你去了脂了，油可够大的。对，它不去脂，油真的就更大。我已经去了不少了，都不叫去了不少，我把我能目光所及的都去掉了。没听过这个 sauce 怎么色儿这么重？就是特重色的。是吗？对。我喜欢先加1勺，然后等开锅了再往浓了放。咖喱粉的味道很绝，就是那种纯咖喱粉，一点味儿没有。还得加糖加盐。怎么又凝固在勺上了？无语。少加点，慢慢来。咋着？我还烫到你了。离我脑袋。哇哦！谢谢。哎呦，什么又好了？没有，什么都没好。我已经提前拿走了。Yes， 我吃了。这什么？哦，它长得好一副迷惑人的土豆芽。好吃好吃。洋葱已经煮化了。洋葱最好吃。哇，好烫啊！咱俩像2个印度人。哎呀3月13日24点。
全球用户均可通过登录爱奇艺和我拿手撕了，对吧？青春记录官 vivo S7，照亮你的美。本节目由 vivo S7 哦，甜味儿是因为这个胡萝卜甜，这么甜的胡萝卜。全程陪你一起为心动训练生加油。想吃就是零代砂糖巧克力，全来自由。本节目由美玉黑巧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名仕出高图网科选高图的在线教育品牌吃一口尝尝吧。赞助播出。感谢健康净肤水洗出宝宝肌的万和热水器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哇，胶原蛋白。微博美的。为训练生解锁100秒。反正我撕下来这块非常好吃。会员专享青春。又掰不开了。上钳子。这哪？你别剪手。我手起开了。哦。咱俩有一种吃到新疆菜的感觉，就是一整个就是自然手抓给到大家。然后那边还有那个饼蘸咖喱。那边还有饼蘸咖喱。那个龙舟差了一场皮半个小时。问一下远方的朋友 Lisa。太好吃了，肘子。真肉。谢老师，我们的队名是跟你姓。跟你姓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黑金。剪错了，哎，不对，没剪错，我还应该这么剪，然后有葡萄切面。哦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。这样的话就变成包葡萄了。剪出葡萄切面。什么叫做性感？啊，裴森公。这怎么觉得加点盐的感觉？咸乎乎的。你们等着跟我们姓吧。那就试试看。好吃，好吃，是好吃。网友说的没错。网友。先请 A 组的训练生进行表演。这么这样子讲，他对我来说真的就是裴森公啊，切面裴森公。主要这是菠萝，也不可能出现没有切面这种事。这是我做过的时候。好华丽的手部动作。菠萝的好吃。他那写了那个 All them the best 是菠萝，但我觉得葡萄也很好吃。真的好黏。我在车手。看，反重力。甜丝丝的。也不是不可以的。然后我们要把这个牌子写。你猜我要做什么？两个人都得写上，对吧？又要把它剪了。我想怎么高贵，但都是你的。优雅吃法。剪的也是你的。用手掰，太不文明了。侮辱谁呢？那还谁呢？哎，我怎么觉得比那个卡路苏给那个更好吃更好吃？那个因为咱们时间太长了，咣当咣当的。够力。爱上一个人，满身伤痕。这个味道吧，奶羊味。天哪，这是什么复古老歌？我爱了。这个是小的哎。对，这个挺好吃的，我觉得你可以放个这个味儿不好，这个挺好吃。你放到这边也好吃。咱来队前面的样子好美，是有那个大臂。哒哒哒。Say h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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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i。Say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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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No no no no。Low low low low。世界的法则由我支配。
全都在我期盼，看我知道有理想。天哪，我们俩快乐的仿佛今天是放假。再见，北京见，北京见，北京见。我们就四季民福好吗？我把我烤鸭的份额留给你好吗？北京见啊，北京见啊，北京见，拜拜。哎，我的朋友小谢，拜拜。再见。现在是半夜2点钟，然后我可不着急的，我现在还在收拾箱子，刚刚洗完澡。我们看一下今天我在大创都买了些什么。一个杀菌的湿纸巾，这应该随身背着。80米的保鲜膜，就是说去了酒店之后，万一酒店要是不干净的话，当然我最好是希望它是干净的，就用保鲜膜去包一下桌子啊、凳子啊、马桶圈啊什么的，希望是个用不上的产品。这个是我准备在酒店开展兴趣活动的时候使的，还是湿纸巾。还有一小瓶酒精喷雾、杀毒喷雾、杀菌喷雾，反正我也不知道这个玩意儿到底能不能放到我的书包里，先暂时的放到箱子里吧。就是这样。然后我现在继续开始收拾箱子。好袖珍，好可爱。黑盖好像是说是哑光长效，然后金盖是那种水光肌长效，还挺可爱的，是吧？ 아마도 다들 그럴 거야 아마도 다들 그래서 바다를 밟으려는지 몰라